所以我的观看次数已经大概恐怕比一个学校开放出来的影片还要更多，好，所以要看要这个，所以说很多那个我到很多学校的老师都说，哦，你网络上好像不认，只要这个领域的，好像不认识你都很难，因为什么？因为我用叫做病毒式的那个行销，所以只要我上过课，反正我都传上去。啊，当然上的好不好是一回事啊，反正你至少知道我，而且知道我在教这方面东西。OK，好，不过这个部分也是未来的趋势啊，没办法，也是要分享嘛。啊，大家都知道认识我，所以陆陆续续我在很多地方上课。我刚刚讲过学校单位、公务人员，还有业界，其实还有像业界专家。那之前我担任过十一电脑的执行长，拥有5年的业界的实务经验。好，那也就是说呢，我的教学其实大部分都是实务面的分享，而不是说只是理论方面的说明啊。所以其实这部分是比较重要的，因为很多东西，当然理论大家都会讲很多，但实际上做不做得出来是一回事。好，所以最近那个像很多比较热门的话题，我觉得大家都可以去关心，像什么小米机有没有？小米机这部分啊，App 啦，或者是相关一些比较热门的话题哦。其实都跟 Java 很有关系，因为 Android 现在市占率超过80%了，现在大概82%占有率啊，所以可想而知哦，Java 的重要性很高。主要原因是 Android 的原生的程式就是用 Java 写的，用 Java 写的。另外还有一种不是用原生的方式，用 Web 的方式，Web 的方式来写。那这个部分也是用 Java，不过是用 JavaScript 啦。也是 Java 类似的语法，或 jQuery 啊这部分，那需求也非常的大，因为现在是爆炸性成长。那像那个 PC Home 哦，应该知道，我现在已经6个小时了。那它最近有一个数据啊，他们营业额大概一年超过100多亿哈，它每个数据就销售排行榜前三名，第一名是什么呢？第一名就是平板电脑。应该没有意外吧，对不对？因为每个人都很想买一台平板，如果没有平板的话，第二名是什么？智慧型手机。第三名是什么呢？其实还是跟这个很相关的。第三名是可以上网的智慧电视。所以你会发现前三名，哎，几乎都被什么呢？Android 给包办了，里面都有 Android，销售量都非常好。所以可想而知，硬体大量的这个出货，可是问题是软体部分呢？那台湾最近比较不景气，是因为都在做软体，做硬体，可是软体部分被忽略了。那什么东西最赚呢？其实归咎起来还是要靠软体啊，还是要靠服务啊。所以小米传奇各位应该都知道，最近发表那个小米三有没有？实际上这家公司很厉害，现在在大陆已经排到第6、第7吧，已经超过苹果电脑了。它的硬体其实是不赚钱的，靠什么赚钱？靠软体赚钱。那软体需要很大量的工程师，其实就是说不一定只是在大陆啦，那在台湾其实也可以这样做，也许华硕，也许宏基，它也许是需要招这样的人出现，因为其实小米主要就是它硬体就是不赚钱，但是它靠它为什么硬体可以不赚钱呢？而且可以卖这么便宜，主要是它在行销。跟通路还有广告，它是不花钱的，也是没有做任何广告，但是它可以在5分钟之内销售30万台，哇，简直是不可思议OK，那这部分的话呢，我想各位可以在网络上搜寻一下相关的知识的啊。那我的主要专长是在程式开发里面，主要是 Android 跟 Java，另外还有那个 Dynamics 啦，其实 ASP Dynamics、VB Dynamics 啦，或者是 VBA，因为现在还有一个需求就商业自动化哦，所以我因为我写 VBA 也写了快20年了，所以教 VBA 好像也是蛮顺手的，所以目前也蛮多的这方面课程。OK，好，那其他的话，我的上课的特色其实我比较有弹性的啦，我当然不希望各位去硬 call 程式，而且我会有程式画面提供给各位，所以会有云端的相关补充资料。好，然后业界的实务开发经验，等等，OK。另外呢，延伸到云端，我有很多的部落格资料，所以你们如果要找相关的资源，Google 一下，部落格上面有分享，另外 YouTube 上面也会分享，所以有上课也会录下来了，
那到时候我会抛在我的部落格上面，所以如果我说各位有些细节都没听清楚的话，回头可以再看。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哦。基本上刚刚讲的哈，这个考试是 TQC 哈，就是一家叫电脑技能基金会啊。那这一家应该算是基金会哈，他办的这个 TQC 已经也是大概20年有了吧哈。然后他主要的最多应该是那个 Office 类最多人考了，不过像程式设计类的考的就比较少一些些。那我们今天要考的是 JDK 1.4 的版本，所以你看看 1.4 已经出来十几年了，那这题目其实很久了，一直说要更新，可是一直没更新。那主要原因是因为考的人也不多啦，所以他们也没那么积极。反倒是 Office 啊，因为 Office 人数就非常的众多，像国高中很多人都在考，大学也在考。好，所以不知道各位有没有考过那个 Office 类的 TQC 啊？那这个部分的话呢，哈，就更新的很快，所以前一阵子他们 Office 2013哈的那个 Access 部分也找我，找我命题，所以 Access 是我命题的，哦，那其他的话呢，哈，这个实用级部分有两题啊，所以考试时间一个小时，好，也就是后天你们会遇到的两题，然后考试及格分是不是70分？那测验费用的话是1000块了，在外面考1000块，可是好像你们在学校好像有优惠吧，哈，好像都打对折，我好像听说你们应该有补助吧，所以是不是考过就不用钱，还是有没有考过都不用钱？有吗？没有，有没有交保证金啊？没有。其实应该要学那个淡江资工系哈，他们就是 enjoy 啊，哦，啊先缴那个2000块保证金，就是你如果没上课啊，上课没有来的话哈，缺堂几次就不退了，哦，这样的话，所以他们的出席率就还蛮高的，哦，他们通过率也还蛮高的哈，不过 enjoy 又比 Java 来的更困难许多哦，我建议各位可以往那个方向去考，那另外就是说呢哈。TQC 里面我建议各位，它除了 Java 之外，还有 如果 VB 如果有进阶，这个二的话是进阶级，你可以去换一张专业程式设计工程师的证照。好，当然在学期间有时间的话，我建议可以多考了。不过你所以说，那 VB 6这个东西已经很退流行了，但是我跟各位讲啊，现在的问题就是说年轻的工程师懂的是新技术。那老一点的工程师懂得旧技术，但是老的工程师已经退光光了，或者是转业，所以变成说像很多 VB 哈，很多人不会写，年轻的都不会写，所以你们可能也不会写，没有教过的话就不会写。我建议各位有时间可以多，如果想要有企图心的话哈，应该要多了解啦，因为像 Office 里面有 VBA， 那很多人看到 VBA 哇就傻眼了，因为这东西它也不是 Dynet， 它是 VB6 的架构，哈。所以很多人就不会，啊，但是你说，现在 Excel 几乎每一台电脑都有 ，Office 的市占率啊，恐怕可能慢慢还比 Windows 来的高。为什么？因为 Office 还在 Mac 里面还可以装，还跨平台的，也就是说哈，这方面的需求是很大，但是呢哈，会的人并不多啦。啊，如果说你们有企图心的话，可以把这两张拿到，再去换一个证，他会再给你一个专业程式设计工程师的一个认证。OK， 好，大概是这样。那另外会有一本上课用书，这一本书基本上也已经好像已经绝版了吧，哦，所以你们应该有印给你们哈。我基本上这一本里面有我刚刚讲的，就是说有学科里面大概有300多题吧哈，320几题的那个学科题库，会从这里面呢出20题，哦，那是单复选题，1题1分，答错倒扣0.5分，哦。那还有就是说呢，有4大类的这个 Java 题目，啊，其实坦白讲哦，这些题目到底有没有用哦？我是觉得就是说，因人而异啦。不过我觉得你可以拿来练功，也就是说，如果你要提升那个你的 Java 的能力的方法很多啦。如果你没有别的方法的话，你可以拿这个来练功。OK 哈，提升。另外呢，你也可以考过之后，也可以累积你的什么那个证照啦。其实说真的。你在履历表上面多一张证照，应该不会有负的这个哈负分的，一定是正分的，所以当然这部分各位可以给各位参考。那相关的参考书哈，有些这个都是我上课用书，所以这几本的话，各位哈尽量可以多拿几本来参考。OK， 好，
那将来的话，我的相关补充资料我会放在这里，这边有一个网址，下载的网址请各位稍微记一下goo.gl 然后N 小写的 N,ND 大写的 D,F,、RE,FRE 小写只有 D 是大写goo.gl 斜线 NDFRE 那这个网址将来我会把一些参考的程式化